我们首先透过了大范围的卫星云图，要带您掌握目前整个海面上真的是非常的热闹。你看看我光是要站在这一些热带性低气压中间，很难找到一个位置不挡到它们啊。那么我们就先来关心目前的轻度台风米塔，今天下午的2点钟已经正式生成，未来持续往广东的方向移动，对台湾没有直接影响。可是它的外围环流云系现在这个时间点正在影响着我们东半部地区，零星有飘一些雨。至于呢，现在海面上还有一个 TD21以及 TD22，这2个台风都有生成的可能性。大家最要关注的就是这个 TD21 热带性低气压21号，未来持续呢是会往整个巴士海峡的方向来前进。如果路径方向不变的话，预估下周1到下周3最靠近台湾，而且在海面上持续吸取的能量，所以呢，在接近台湾的时候，有机会达到中度台风等级。因此未来必须要密切关注的就是 TD21。为什么到现在都没有讲出这个台风的名字呢？因为现在看起来2个热带性低气压谁会先发展，目前看起来稍微有一点变数哦。因为这个热带性低气压22号呢，有机会最快在稍后的晚间8点，它就可能会先增强为台风。若是它先生成的话，它就会叫做画家沙。如果说比较靠近我们这个 TD21 比较晚生成，未来它有机会是叫做浣熊，所以谁先生成谁就叫做画家沙。但是现在这一个时间点呢，反而是米塔台风正在影响我们，有一些降雨，所以目前的降雨变化，我们透过了雷达回波图要带您进一步来看到。现在东半部地区持续恒春半岛发布了豪雨特报，而现在这个时间点，嘉义、台南还在下午后大雷雨，现在的时雨量都突破了50毫米。那么明天的天气也蛮类似的，都是这样的降雨天气形态。所以明天的雨会怎么下呢？那么以米塔台风来讲，明天外围环流持续影响，午后西半部地区也会有降雨。未来在周末的时候呢，同样是午后降雨的天气形态。不过第2阶段的降雨就从下周1开始，整个降雨的天气形态完全不一样。下周1之后呢，未来热带性低气压21号如果增强为台风之后，外围环流云系下周1宜兰花莲会有局部大雨，最接近台湾的时间点，目前看起来就在下周2到下周3的清晨，整个东半部地区还可能达到局部豪雨等级。所以最后天气重点提供给大家参考，这样子的天气形态呢，都会受到了整个外围环流云系影响。下星期的1到下周3，整个东半部地区要留意可能会有强风豪雨。好的，下午的这一场大雨真的来得又快又急，在嘉义市区的道路排水系统根本没有办法负荷，就成了画面上您看到的整个道路是淹水情况是相当严重，不少区域呢都是淹到了半个轮胎高，车辆很难通行。记者甚至直击到呢，还有机车骑士硬要闯过这个积水地区，不小心整个摔倒的情况。可以说呢，整个雨势下的是又快，让他们根本是来不及反应。而半个轮胎高的水深呢，大概呢整个嘉义市区都是这个样子，持续大概2个小时之后，目前的水势已经逐渐的退去了，不过民众都是相当的紧张。而这一场豪雨呢，其实气象署所发布了，总共是有好几个县市，而且将会持续到晚上。包括东部、中部以及南部，也请各位民众都要多加留意。最新消息，米塔台风已经正式生成，马上来听气象署的最新说法。可能会有一些阵雨或雷雨的现象发生哦。那至于接下来要比较关注的，就是在编号第21号的这个热带性低气压。那预估其实它在今天也不排除是有机会再增强为台风的趋势哦。那未来它是以比较偏西北的方向，接着再转往偏西的方向来到。往台湾的东南部海面还有巴士海峡这一带移动了。那预计下周1的时候，它就会开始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台湾的天气也会开始有一些变化，而且到时候它的强度也可能会增强到中度台风的等级，所以要特别留意下个礼拜之后，它在接近台湾的这段时间，那特别是周1到周3，距离台湾相对是比较近的，那也要留意它后期的一个预报资讯啊，因为其实从预测图来看，它在接近台湾的这段过程。整个路径的发散程度还是比较大，所以显示它后期的路径还是有比较大的不确定性。至于在距离我们比较远的这个编号第22号热带性低气压，它是在今天的凌晨2点增强为热带性低气压的。那不过因为它现在距离台湾大概有超过4000公里的一个距离哦，对我们的
距离我们是比较远的。那未来一周它是会以偏西的方向移动，所以未来这个礼拜它主要都是在西北太平洋的洋面上活动哦，所以对台湾或者是日本的天气暂时都还是没有直接的影响。那接着我们从云图上来看一下，距离我们比较近的这2个热带系统哦。那在目前在南海的这个米塔台风，可以看到其实过去一天它其实是在通过吕宋岛的期间，所以强度上面都是维持在热带性低气压。不过今天它移动到南海之后，强度有逐渐在发展的一个情况。那在刚刚下午2点是增强为今年第17号台风。虽然未来还是会往西朝广东这带移动，但是受到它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可以看到其实今天在整个南台湾的云量相对都是比较偏多的。那特别是台东跟恒春半岛雨势是比较明显的。而中午过后也要留意，在中部以北地区也可能会有一些午后对流发展。另外在菲律宾东方的这个编号第21号的热带性低气压，那目前还是在组织当中哦。那未来它向西北朝巴士海峡移动的这个期间，整体在这个区域的海洋还有大气条件都是相当有利它持续发展的，所以最快它可能在今天就有机会增强为轻度台风，而在接近台湾的这段时间也可能会再增强成中度台风哦。所以这个是下个礼拜大家需要关注的一个天气重点。那接着从雷达回波，我们看一下目前的一个降雨情况。那因为今天就是受到米塔台风它外围环流的影响，在整个东半部还有南部地区是不定时有一些阵雨或雷雨的情况，其中在台东跟恒春半岛降雨是比较持续而且比较显著的。恒春半岛是有局部豪雨发生，所以气象署还是有针对恒春半岛去发布大雨跟豪雨特报的提醒哦。那可以看到中午过后，在整个中部以北地区也开始有一些午后对流发展，而且从色阶来看，颜色比较偏向黄色到红色，是显示对流强度比较强的哦。所以其实可以看到午后对流发展起来，它的强度也是比较偏强的，也提醒大家午后要留意这个天气的变化，外出还是要携带雨具。那接着我们看一下未来一个降雨的情况。米塔台风已经正式生成，今天到明天整个东半部恒春半岛会有较大雨势，不过大家要留意的是准化加沙台风，预估最快今天也会生成，下周1到下周3将会是距离台湾最近的时候。受外围环流影响，一早屏东恒春半岛已经出现间歇雨势。气象署针对双东、屏东跟台东发布豪雨、大雨特报，海面上更是热闹。西太平洋未来几天可能会3台共舞，是因为它整个发展的状况还是在持续组织当中，所以在它未来通过南海的这段时间，预计大概就是以热带性低气压或是轻度台风这样子的一个强度为主。西太平洋上目前有3个热带性低气压，其中第20号随时有机会生成台风，周末将袭港澳。菲律宾东方海面的21号也有机会增强为台风，后面的 TD 22也可能跟进，仿佛上演抢名大战。渐渐的是有机会往台湾的东南方海面到巴士海峡一带接近，而预期下周它可能就会对我们的天气带来一些影响，甚至是威胁。要留意的是，菲律宾东方的热带系统预报朝台湾方向前进中。气象专家直言 ，TD 21不是吃素，会经过环境垂直风些小的海域，加上海面上温度温暖，各国预报模式都认为发展的强度至少会达到中台等级。如果移动方向速度不变，预计21号晚间发布海警，22号发陆警，下星期2到星期3最靠近台湾陆地。整个环境条件是比较好的，所以预期它在通过这块海域的过程中，强度会逐渐增强。那以目前的资料评估，是有可能来接近台湾的时候，可能会达到中度台风的强度。至于 TD 22对台没直接冲击，但下周要去日本的可能要留意，影响至少是下星期，预报还会有变数。可不管怎么走，未来都会牵动台湾天气，会带来多少降雨，气象单位持续关注中。东森新闻中务中心在台北采访报道。受到呢热带性低气压外围云系的影响啊，那我们可以看到从清晨到现在，整个东半部地区啊都或多或少有下到雨，尤其越往南，也就是像恒春半岛、南台东呢，雨更是明显。到目前为止呢，累积雨量现在呢，恒春已经超过了100毫米啊。气象署发布了这个豪雨特报，那主要针对的就是恒春半岛跟台东，因此呢，也特别提醒了在国境之南要特别注意。那从大范围的卫星
星云图，我们就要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咯。现在海面上真的非常热闹，因为总共有3个热带性低气压。那我们首先呢看到就是 TD20 呢现在是距离台湾最近，因为目前距离台湾300多公里啊。那 TD20 呢接下来因为它昨天到今天已经穿越了吕宋岛，那这整个呢在路线上其实呢就更为难压。那现在来看的话，它过了吕宋岛之后，不排除在今天就有机会形成台风。那后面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，也就是呢大家众所瞩目的 TD21 第21号热带性低气压，它现在距离台湾差不多1500多公里。那同样也不排除在今天有机会变成一个台风。到底哪一个会先形成？目前看起来 TD20 形成的机早一点呢，那后面一点就是呢热带性低气压。无论如何呢，早一点形成的就会叫米塔，那晚一点形成的就会叫做画家沙。然后另外距离呢台湾4000多公里好遥远的洋面上，在今天凌晨2点钟的时候又形成了一个热带性低气压 TD22。那如果它也形成台风，而且很有机会，那就会是呢今年的第19号台风浣熊。那但无论如何，这浣熊台风看起来呢，事实上就算形成的话，也不会朝台湾而来，是朝着日本的方向前去。所以现在我们会把重点放在 TD20 跟 TD21身上。那到底呢，现在距离台湾最近的，也就是呢热带性低气压20号，到底呢，如果一旦形成台风，有没有机会发警报？来，我们从呢海警的几率当中呢，我们就进一步来看。事实上，因为从昨天到今天，它整个呢路线又更往南压，就算呢它越过了这个越过了吕宋岛，来到了巴士海峡，接下来会经过东沙岛海面，再来到广东沿岸登陆。在这样的一个路径的情况之下，因为它呢暴风圈的范围，接下来啊形成台风也是很小，所以呢你可以看到的就是完全发不到海上台风警报。但是下一个也就是排在后面的 TD21号，也就是呢未来不排除呢是这个画家沙台风。名字不重要，但是重要的是它接下来到下个礼拜就会朝着台湾来前进，而且因为目前距离台湾还很遥远，也能够呢继续吸取呢海面上这样的一个能量，因此不排除当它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，就已经是一个中度台风，甚至是中度台风以上等级的强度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当它呢目前的预测路径也是朝着巴士海峡而来，到时候不仅海上台风警报，就连陆上台风警报其实都是有机会发布的。按照现在的行进速度不变的话，那最快在礼拜天的晚上，中央气象署就有机会发到海上台风警报，礼拜一进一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哦。因此接下来的整个天气变化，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因为今天是礼拜4，那今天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所以今天的降雨是最为明显的。那尤其是在恒东还有南台东的部分，西半部地区主要是午后雷阵雨为主，尤其呢在整个中南部要特别注意，不排除会有大雷雨。不下雨的时候要特别提醒，就是大台北地区今天甚至会有沉降性的高温，新北市上看38度甚至以上。那礼拜5、礼拜6，其实呢整个热带性低气压或是台风逐渐要远离，那同样的外围云系还是会持续的影响，因此台东啦还有恒春半岛持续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，南部也是会有局部性的短暂阵雨，那其他西半部地区主要的降雨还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。那礼拜天算是一个空档，大家可以喘口气，甚至做好防台的准备，因为礼拜天西半部主要都是午后雷阵雨，到时候呢下个礼拜1到礼拜3，也就是呢 TD21 所变成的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候，尤其礼拜2风雨最明显，首当其冲会是东半部地区，再来是南部地区，中部地区因为是
背风面，影响程度比较小，而北部会有间歇性降雨之外，还要注意就是强阵风，因为一北跟一南都是呢接下来后面这个 TD21所变成的台风所影响强风区2个最明显的区域。因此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注意喽，就今天的天气上来说，麻烦大家呢，第一个尤其台东跟恒春半岛呢要做好这个防雨的准备，那中部地区主要午后大雷雨，所以外出活动也多加注意了。好，受到呢热带性低气压外围云系的影响啊，那我们可以看到从清晨到现在，整个东半部地区啊都或多或少有下到雨，尤其越往南，也就是像恒春半岛、南台东呢，雨更是明显。到目前为止呢，累积雨量现在呢，恒春已经超过了100毫米啊。气象署发布了这个豪雨特报，那主要针对的就是恒春半岛跟台东，因此呢，也特别提醒了在国境之南要特别注意。那从大范围的卫星云图，我们就要带大家一块来看看咯。现在海面上真的非常热闹，因为总共有3个热带性低气压。那我们首先呢看到就是 TD20 呢现在是距离台湾最近，因为目前距离台湾300多公里啊。那 TD20 呢接下来因为它昨天到今天已经穿越了吕宋岛，那这整个呢在路线上其实呢就更为难压。那现在来看的话，它过了吕宋岛之后，不排除在今天就有机会形成台风。那后面还有一个热带性低气压，也就是呢大家众所瞩目的 TD21第21号热带性低气压，它现在距离台湾差不多1500多公里。那同样也不排除在今天有机会变成一个台风。到底哪一个会先形成？目前看起来 TD20形成的机早一点呢，那后面一点就是呢热带性低气压。无论如何呢，早一点形成的就会叫米塔，那晚一点形成的就会叫做画加沙。然后另外距离呢台湾4000多公里好遥远的洋面上，在今天凌晨2点钟的时候又形成了一个热带性低气压 TD22。那如果它也形成台风，而且很有机会，那就会是呢今年的第19号台风浣熊。那但无论如何，这浣熊台风看起来呢，事实上就算形成的话，也不会朝台湾而来，是朝着日本的方向前去。所以现在我们会把重点放在 TD20跟 TD21身上。那到底呢，现在距离台湾最近的，也就是呢热带性低气压20号，到底呢，如果一旦形成台风，有没有机会发警报？来，我们从呢海警的几率当中呢，我们就进一步来看。事实上，因为从昨天到今天，它整个呢路线又更往南压，就算呢它越过了这个越过了吕宋岛，来到了巴士海峡，接下来会经过东沙岛海面，再来到广东沿岸登陆。在这样的一个路径的情况之下，因为它呢暴风圈的范围，接下来啊形成台风也是很小，所以呢你可以看到的就是完全发不到海上台风警报。但是下一个也就是排在后面的 TD21号，也就是呢未来不排除呢是这个画加沙台风，名字不重要，但是重要的是它接下来到下个礼拜就会朝着台湾来前进，而且因为目前距离台湾还很遥远，也能够呢继续吸取呢海面上这样的一个能量，因此不排除当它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，就已经是一个中度台风，甚至是中度台风以上等级的强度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当它呢目前的预测路径也是朝着巴士海峡而来，到时候不仅海上台风警报，就连陆上台风警报其实都是有机会发布的。按照现在的行进速度不变的话，那最快在礼拜天的晚上，中央气象署就有机会发到海上台风警报，礼拜一进一步发布陆上台风警报哦。因此接下来的整个天气变化，我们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因为今天是礼拜4，那今天受到热带性低气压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所以今天的降雨是最为明显的。那尤其是在恒东还有南台东的部分，西半部地区主要是午后雷阵雨为主，尤其呢在整个中南部要特别注意，不排除会有大
雷雨。不下雨的时候，要特别提醒，就是大台北地区今天甚至会有沉降性的高温，新北市上看38度甚至以上。那礼拜五、礼拜六，其实呢，整个热带性低气压或是台风逐渐要远离，那同样的外围云系还是会持续的影响，因此台东啦，还有恒春半岛持续还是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降雨，南部也是会有局部性的短暂阵雨，那其他西半部地区主要的降雨还是以午后雷阵雨为主。那礼拜天算是一个空档，大家可以喘口气，甚至做好防台的准备，因为礼拜天西半部主要都是午后雷阵雨。到时候呢，下个礼拜一到礼拜三，也就是呢 TD21所变成的这个台风影响台湾最明显的时候，尤其礼拜二风雨最明显，首当其冲会是东半部地区，再来是南部地区，中部地区因为是背风面，影响程度比较小，而北部会有间歇性降雨之外，还要注意就是强阵风，因为一北跟一南都是呢接下来后面这个 TD21所变成的台风所影响强风区两个最明显的区域。因此最后淑丽再次提醒大家注意喽，就今天的天气上来说，麻烦大家呢，第一个尤其台东跟恒春半岛呢要做好这个防雨的准备，那中部地区主要午后大雷雨，所以外出活动也多加注意了。